好了哈，好，那我们讲那个 convolution neural network 哈。这叫 CNN。那我们到目前讲的呢，是一种 one-dimensional 的 input， 但是手写辨识啊，或者是影像辨识呢，是 two-dimensional。所以这个有名的这个拉内呢，手写辨识呢，它是一个5层的 network。那 layer 1呢，这个我们说 level 或是 layer 1，是一个28乘28的 image 黑白的，对不对？手写的字这样，所以它的 input layer 1是一个 two dimension 的东西。但它经过5层是哪5层呢？第2层出来呢是它的 output 呢是有20个，它是有20个12乘12的东西。那第3层呢？从这里呢，再经过同样的东西以后呢，变成 size 变小了，变成4乘4，有50个，这里有20个，这里只有1个。那第4层呢？第4层呢，就是 one dimension。one dimension， 但是它是有500个，500个。第5层呢是最后一层呢，output layer 呢有10个，这个叫答案，便是0到9地方。那后面这2层都叫 fully connected。那这跟我们前面导的那个3个 neuron 的 layer 2是一样的，就每一个 input 连到每一个 output， 每一个 input 都连到每一个 output， 所以这个500个 input 连到10个 output 呢，它的 W 呢就是500乘它有这么多 W， 对不起哈，因为后面应该写在前面，它有10乘500个 weight， 对不对？那它有几个 bias？ 这里要每一个有一个 bias， 你要10个 bias， 对不对？就是 output 端那边有 bias，input 端没有 bias。OK， 那这一层呢，这里有500个，这里有几个？就是每一个都要连，因为 fully connect， 所以我这个有16个乘以50就800个，这800个都要连到这500个，所以这个是 W 是500乘800。那有几个 bias？这 output 端有几个，就会有几个 bias， 对不对？所以它有500个 bias。所以 layer 5跟 layer 4呢，同学应该都会 train 了，因为我们已经教过了，那个写起来的 matrix form 都一样。但是另外这2个不一样，这个叫 convolution layer，convolution。所以这2个呢是 convolution， 这是 convolution 不一样。所以我们今天重点是要讲 convolution 有什么特殊的地方呢？这2个加上去以后可以构成懒内。我们重点不是讲懒内，我们是讲 CNN。所以我要来介绍 convolution。为什么从28买28呢？
会变成12/12。那怎么做 forward， 还有怎么 backward propagation？ Convolution 呢，在 signal process 里面呢，是一个类似 filter 的功能。我们可以想象成这样，比如说，我假设有一个 input 呢，不要那么大，我只有5/5的 input， 1、2、3、4，1、2、3，这是我的 input。那我的 kernel 呢？只有3/3，那我拿 input 呢跟 kernel 呢做 convolution 的 convolution， 那会产生一个也是2维的东西呢。2/2， 那它怎么做呢？我们假设呢，我现在这里呢有一个111这样斜的是111，其他是0。OK， 那我的 input 呢，我做一些假设这是我的 input， 假设我的 input， 那 convolution 的动作呢，就是说我拿这个 kernel 呢3/3呢贴在这个3/3，然后把它两相乘以后合起来，得到一个值，写在第一个。我这个3/3呢，跟这个挂在一起呢，你会得到多少？这个挂在这里，这9个两相乘呢？因为这个是111，所以这个111，那乘起来应该是2，对不对？只有2个，所以我第一个应该是2的值吧，对不对？第二个呢，放上去以后呢，会得到什么？111，看到呢？只有一个1，是不是？是不是这样？第二个只有一个1，是不是？那我再往右移一下，到这里来，111，对不对？我看到是什么？只有一个1，对不对？所以是1，我可以再往右吗？不行了，移不过去了，是不是？所以我这个宽度是5呢，这宽度5乘5，那这宽度是3乘3呢，我这边可以得到多宽？5减3加1的宽度，是不是？因为我这个3这样放，5减3加1嘛，这是质数问题啊。5减3加1等于这边也是3了，有没有问题？好，那我到底了以后呢，拉下来下一个 row， 从这边这3个呢，3乘3个再挂上去看，这是0，对不对？乘起来加起来应该是0，所以这个是0。然后再到这里呢，应该是2，对。在这里呢，拿过来1，是不是？1的话，我再下来。那下来就到这里了，对不对？这里的时候111，在这里有3，对不对？是不是？接下来呢，0，是不是？然后最后这个是1嘛，可以看得出来，是不是？所以这个就是 convolution， 就是一个2维的东西跟一个2维的 kernel， 然后就这样一直移过去，一直移过去。那刚刚如果28乘28的话呢，如果这里5乘5呢，就会得到24乘24。那我等一下再解释。所以这个 kernel 呢，你可能看不清楚。假如我有另外一个 kernel， 那我这个 kernel 呢，是这个这样，这 kernel。那我也一样，我拿这个跟这个做 convolution，
我还是会得到一个，也是3乘3嘛，size 应该一样但是是不同的result，因为这个kernel不一样。这kernel你可以看到呢，如果放在这边，得到结果是多少？1，对不对？得到结果是多少？1，是不是？放在这边，得到结果还是1，是不是？拿下来，得到结果1，是不是？那2 sorry， 2，老师跑太快了移过来1，对不对？移过来1，如果往下呢2，是不是？1，这个是2，1是不是？那移到这边来1，对不对？1这样是不是？所以不同的kernel是给你不同的结果。OK， 那如果我有第3个kernel，这样那也一样，同一个 image 做 convolution 不同的 kernel 做 convolution， 我们得到结果，这个应该是我们在这个做法就不做其他的这个1放下去，放到这里来，是得到2，对不对？我们把这写完，这是2，然后放到这里呢是0，对不对？0，放到这里呢也是0，对不对？往下来一个，在这里呢0，是不是？再到这里呢3，是不是？那这里呢0，是不是？那再下来呢2，0，是不是？0，是不是？这里是0再来是2，这样。那这3个 kernel 呢，结果运作在同一个 image 上呢，都得到不同的结果。那这个规格你也解读看看，你看这里最大的是3，这个3是怎么来的？3其实是从这边来的，因为这个位置，对不对？这个位置跟它做 convolution 得到的这个最大，其他的位置做 convolution 得到的都比它小。这个显然这里的特色是什么？这里有一个1这种 pattern， 一个 edge。跟这个 kernel 的这个 pattern 呢是一致的，是不是？那如果看下面这里呢，也一样就是这个是最大是3嘛，是不是？那这个3呢，你如果对过来呢，其实它是在这里，这个跟这个 kernel 做 convolution 的时候呢，产生这个最大，在这个最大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有什么特色？它其实是这个方向，对，这个方向有一个跟它一致的 pattern。OK， 所以 kernel 呢，不同的 kernel 呢，就可以 highlight image 里面不同的 edge， 对不对？当然不见得只有 edge， 你可能会设计勾勾或是其他的 pattern， 设计其他的 pattern， 但以前是用人去设计所以都设计不好。我想设计一个可以抓眉毛的 pattern， 我可以设计一个可以抓嘴巴的 pattern，very difficult， 因为每一个人都不太一样。但是 machine learning 呢，就是说我这个 pattern 呢是要嫩来的。OK， 这个都是 weight， 你知道吗？这是我 neuron 的 weight， 只是以这个 case 来看的话呢，我每次送到这个 neuron， 我有9个 weight 乘以9个 input， 是不是这样？9个 weight 乘以9个 input 那这些都是要嫩来。那为什么说我们那个哪内它第一集呢用了20个 kernel， 用了20个 kernel， 好，这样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那这个要 forward 很简单嘛，forward 很简单，是不是？因为 forward 的 2D 的 forward 呢 ，convolution 2D
啊，它基本上是怎么做？它是一个二维的，我们刚才运算你做一次就好了，对不对？我的 input 呢叫 I， 我的 output 叫 O， 我的 kernel 叫 K， 这样，是不是？那你要 input 就是跑一遍嘛，for 你的 I 等于多少？啊？假如这个 input 呢是这个 h by h， 我们都假设这个 h by h， 那这个 k 呢叫 n by n， 你要有假设嘛，对不对？是不是这样？那 O 应该是 h 减 n 加1啊，这个我就不用写，好不好？所以你的loop跑一下，我 I 等于1到多少 h 减 n 加1嘛，是不是？那 for j 等于1到 h 减 n 加1，是不是？这样就跑一遍了，对不对？跑一个两个 loop 就把2 dimension 跑完了。那我的结果其实是 O 第几个 ij 啊？我一次算一个 O 嘛，是不是？一次算一个，一次算一个，一次算一个，对不对？那它的结果是等于什么？等于你的 input 的哪里 I 到 I 加 n 减1，因为你的 kernel 是那么宽，是不是？然后 j 到 j 加 n 减1，你这么多 input 就是3乘3啊，你这个来讲就3乘3，是不是？有问题？跟你的 kernel k 把它做两相乘啊，做两相乘。对，而且这两个是3乘3，这个也是3乘3，所以它们都两相乘啊。两相乘之后呢，你把它挤上了。这就是我刚刚做的 convolution 的动作，不是吗？好，我这个3乘3，那这里面挑一个3乘3的一区，然后两相乘以后得到的值，把它上起来，塞到 OIJ 里面去，这就 convolution 了 ，forward convolution， 就这样做，我就出来了，是不是？这样有问题？啊？哎，forward， 哎 ，backward 呢？怎么做 ？backward， 我们要 backward 的话，就是说，我们不是一层吗？那另外一层这里有 partial j partial， 这里的，我们要怎么 backward 回来这里？backward 怎么回来？我做个 backward 给大家看，好不好？如果我们把这个都擦掉，因为我不需要这个东西了，我要 backward。OK，backward 的意思就是说，我刚刚讲了5乘5啊，另外一边是3乘3，对不对 ？kernel 也是3乘3。那你说我现在呢，这个 backward 的时候呢，这个是 partial j partial a i 嘛，我现在有这个东西，对不对？那我要导回来，这里呢是要导出partial j partial a I 减1，对不对？我要backward啊，我从这边导出这边啊，我们刚刚写的，对不对？你有这个了，那怎么导出这个？那我 kernel 还是在中间啊，我还是 kernel 啊。我这是一个3乘3的 kernel。OK， 那我们就问一个问题，因为我们刚刚
你看前面那个 A1 呢，为什么有2项？因为有2条路到它嘛，所以2个加起来，是不是？有2条路到它，你要2个加起来。那我们现在问一个问题说，这里的任何一点呢，有多少人到它？是不是？那我问这个问题啊，说，这家伙，它会影响这边哪几个值？全部哈，全部就全部没关系的啊，全部啊，它影响全部啊，对不对？啊，它是最中间的，因为所以它每一个都影响全部了，好不好？没关系。那我要问一个问题，就是说，那它影响全部的话，它影响它透过哪一个coefficient 影响它？我这里有可能有9个 coefficient， 因为它跟就是说这一点每一点呢都是它跟9点做那个两两相乘上起来的，对不对？所以请问绿色这一点透过这里的哪一点？右下，对不对？啊，为什么是右下？因为你看得出来，是不是？因为我们把这一个kernel呢放在这里的时候，会产生绿色那一点，是不是？那这一点黑色就是会刚好跟这个 overlap， 是这样，有没有问题？好，那如果是红色这一点，透过这边哪一个？左下，对不对？你们都很聪明，左下，因为它是当我那个这个 kernel 呢放到这里的时候，它是算出红色那一点，所以这个 kernel 的左下是在跟它相乘，是不是？那另外呢，我可以举这个例子啊，比如说这一点呢，透过哪一个 kernel 的哪一个？啊，就是它透过这一个，对不对？啊，它透过它影响。所以我们把这些都标出来以后呢，你可以看到关系了，啊，很清楚的关系，就是说，这一点的话就跟这个 coefficient 有关系。这个 kernel 就是 W，OK，kernel 就是我们的W， 啊。那你可以看到呢，我要用这边来算这个。其实也是 convolution， 对不对？因为我要算这个值，算这个的 partial j partial a 的这个值的时候呢，我也是把它所有的这9个跟这9个做两两相乘以后放到这里，对不对？所以也是 convolution， 是不是？啊，问题是不太一样的 convolution， 因为你要把这个转过来 flip。而且要 flip 左右，也要 flip 上下，这样子的话，这个才会对准，对，是不是？所以你要 flip， 对不对？你把 kernel flip 做 convolution 就对了，不是吗？啊，所以你要 backward 的这个 back propagation 也是 convolution，2D convolution。啊，那唯一的差别是要把这个 flip 再 flip， 所以你要 flip 成左右 flip， 就是如果这个是一个 W 二维的，你要把它 flip vertically flip， 再 flip horizontally flip， 再 flip， OK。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还问一个问题啊，这两边的 size 不一样。我们刚刚讲说这边比较大，经过 kernel 以后，这边比较小，是不是？那我现在比较小，可以用 kernel 变比较大吗？办不到啊，是不是？我如果这3乘3呢，交给这个3乘3呢，
结果是多少？1，是不是？只有一个1而已啊。我这个是5乘5，为什么来？为什么来？好，那我们再来另外观察，好吧？那这个刚刚是在这一点啊，你可以想象说，那我如果是这一点呢？这一点透过这个影响到，那么这可能影响到谁啊？我这个三角形这个呢，影响到谁？那同学请看啊，就是说，我如果把这一个 kernel 呢贴在右下角，那当然它会用到这一贴在右下角它会用到，所以这个会被影响到，对不对？如果我贴在右下角往上一格，也会用到所以这里也会用到，对不对？那如果我再往上就没有了再往上就没有用到这三角，对不对？所以再往右这一个也会用到，这里会用到，所以它事实上只影响到4点。这个三角的呢，其实它只影响到4点。对，我们刚刚讲这个呢是有影响到9点，所以你用9点把它 convolute 回来。你现在这个它只影响到4点，但是你这个是9点，这个 imply 呢，其实它有另外5点在哪里？另外你要做9嘛所以呢，其实你可以想象我这个9个呢，要跟这9个做 convolution 呢，它应该有另外的5点在这里，在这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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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它都是0，知道吗？它都是0，所以你这样 convolute 出来就是这一点，对不对？那这个是倒数对角第2个，你如果再往下搬，你就会发现说呢，其实呢，我要再补另外一个 row 的0。所以我这个地方呢，这是3乘3呢，我应该补成这么多0，补2个，对，4边都各补2个，这么大的。这叫 zero padding zero padding 就是说我现在呢补0，左右各补2个这2个是哪来的？是5减3来的。所以呢，我 zero padding 之后呢，我就得到一个，我从一个3乘3就变成了7乘7，对不对？就变成7乘7了。那7乘7的 input 给3乘3的 kernel 做 convolution， 得到的结果就是7减3加1，就是5乘5，5乘5。这样有没有问题？所以你的 convolution 呢，我这个backward convolution 呢，你要写的话呢，也一样，它这个也是 convolution， 但是唯一的差别只是 input 跟 output 改一下，改一下，就是说，我还是 convolution 2D， 还是一样，但是这个是 for back propagation 的时候呢，我的公式是一样的 ，ADP 嘛back propagation 是一样的东西。那一样的东西呢，如果我的 input 呢，其实是 partial J partial AI， 这是我的 input， 对不对？但是是 zero padding，
所以呢，你应该是 partial J partial AI 啊，但是你要 zero pad 啊，所以我叫 ZP 好了，所以我把这个东西 zero pad，OK， 啊，那我的 output 呢，就直接是我的 partial J partial AI 减1啦，这就是我要 partial J partial AI 减1嘛，我的 output 是不是？有问题？那我的 kernel 呢？同样的 kernel， 但是要 flip 2次，所以我的 kernel 就应该说我的 kernel flip vertical 1次 ，OK， 再 flip horizontal 1次 ，kernel 变了啊，所以 input 把它 zero padding，output 就是我们要的 output， 然后这边一样，那公式是完全一样的。公式是完全一样，是不是？公式跟这个一样啊，只是 size 比较大一点，所以呢，里面写起来的就是说 ，for i 等于1到多少？刚刚是 h 减 n 加1，是不是？啊？那现在呢，这个放大了，这是 h， 对不对？加 n 减1，对不对 ？h 加 n 减1，啊，这边 h 加 n。OK， 啊，因为你 zero pad， 那么 J 也是一样，啊 ，J， 我 J 呢等于1 h 加 n 减1这样。那这里就是反正你要 output 这个一样，这个我不用再写了啊，后面一样，就是这是一样，动作是一样。只是你把这个 data 准备好 ，data 准备好，到这里有没有问题？OK 吗？啊，所以 convolution 呢，你过去很简单，回来观念知道2个观念，你要把这边 zero padding， 然后呢把 kernel 做 flip， 那运算是一样的 ，OK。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还要讲一下，刚刚呢我们在做RANET的时候呢，那个 size 里面有一个叫 pooling， 我们还没讲啊。pooling 的动作是很简单，那个观念要知道一下，就是说RANET不是28乘28吗？那我的 kernel 呢是5乘5啊。那么我做 convolution 以后呢，我们得到的结果呢，根据我们的公式28减5加1呢是24乘24。啊，那为什么我们说第2级的这个 output 呢是12乘12呢？就减半，那就是做一个叫 maximum pooling。才会变成12乘12啊，就 max pooling。pooling 就是放在一堆啦，就是每4个取最大那个就好，其他3个把它丢掉。啊，就是每4个我们只取最大的。所以这个比如说我们现在左上角。4个，那我们就产生1个值而已，但是 maximum 最大那个值丢过去就好，其他3个不要，啊，这样才会资料减少，而且呢，它会有这个 invariant， 就是说你看到这边是一个人，那偏一点也是一个人啊，那个这种观念，所以 pooling 的观念是这个样子。所以 pooling 的动作很简单，就是4个取1个。那有一种叫 maximum pooling， 有一种有人做 average pooling， 就4个平均也有人做，啊 ，average pooling 也有人做，但是目前好像是 max pooling 比较好 ，average pooling。
所以这样呢，我们就可以把一个 layer 1到这里 layer 2，到这里没问题。那后面的 layer 是一样啊 ，layer 2到 layer 3是一样，只不过呢，它是把12×12呢变成最后是4×4，它是 size 变多。到这里有没有不懂？啊？那我们还有一个观念，我问你哈，如果我们说我有一个东西啊，4个进来，经过取 maxima 出来一个，对不对？那我的 partial j partial 这个东西要传出来啊，是不是？啊，假如说这个叫 A B C D， 这叫 X， 对不对？那如果我这里已经有了 partial j partial x， 我回来 partial j partial x， 对不对？那我要往这边传嘛，所以我应该知道 partial x partial a 是不是 ？partial x partial b partial x partial c 还有 partial x partial d， 对不对？我应该算这个吧 ，x 跟 d 的关系 ，x 跟 c 的关系 ，x 跟 b 的关系 ，x 跟 a 的关系，是不是？那我才可以一直乘过去啊。那请问这4个是多少？刚刚我们算加的时候，3个都是1，对不对？是不是？加的话 ，partial derivative 就是1，是不是？乘的话呢，就是 range 的另外一边。那这个呢？这个是多少 ？max 的话呢？0或1嘛，对不对？看你选的哪一个，所以你 x 选的哪一个，所以你要记住你选的哪一个啊。你如果选择 b， 那只有他以其他人为0，是不是？其他为0啊。如果你选择 b， 那就它等于1啊，其他人都为0，所以只有一个为1 ，one and only， 唯一，是不是？你要记住从哪里来的啊，因为没有选的部分呢，其实就不会 propagate 过去了，因为它前面的改变不会影响我们的 j， 它没有被选嘛，那你这边改没有用，是不是？它有被选那个部分呢，它就是等于1的那个因素的乘起，所以要记住，在 implement 这个 max pooling 的时候，要记住你从哪里来，没问题。啊，那大概也就全部了。实验篇就是这个，啊，没有其他的。好，我想今天你们应该够了啊，还有没有问题？好，OK。